久咳不好究竟有多折磨人？白天咳得停不下来，说话吃饭都受影响，晚上咳到睡不着，第二天浑身没力气，这背后可能是慢性支气管炎、哮喘等疾病在作祟。长期咳嗽不重视，还会导致呼吸道黏膜损伤，甚至引发肺气肿。今天就教你2招：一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服用挺贝胶囊，它的主方是在4大名方的基础上化摘而来，由葶苈子、麻黄、川贝母等中药组成，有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的功效，适用于痰热壅肺引起的咳嗽、咳痰、喘息等症状，也可以用于慢性支气管炎急性发作期的治疗，适合家中常备。2，日常生活中要注意避免接触冷空气和过敏源，适当运动，饮食上多吃像白萝卜、蜂蜜水这种润肺的食物，少吃冰冷刺激的食物。都记住了吗？